500块钱找人做饭，做不做？会做饭。好，再见啊！500块钱找人做饭，做不做？小鸡哥是吗？小火鸡，小鸡哥，你在讲的？你女儿？对呀、我女儿怎么样？表妹加个微信。加我差不多，你看要不舍得哦。我天天看你视频。好，拜拜啊！啊，再见。500块钱找人做饭，做不做？哎。比视频累多了。你看，要这么说，你们2个屌毛有问题。我跟你讲哈，是不是故意丑化我？人又高，人又叻仔。我就喜欢广西的老表，讲话又好听。今天不搞基啊？今天啊？搞，还没找到啫。你不是那个广东的那个？你怎么跑来这里？为了见你啊！跑去云南自助那个卖东西，1块钱1份。哎呀，今天的真人了哦。开不开心啊？开心啊！做不做啊？你做啊？不做，做不了。我去拿药，今天老人多多少少有一点。哦，注意身体健康哦。对。啊，500块钱找人做饭，做不做喽？你家？哦，一餐。你想能买啊？啊，家里有养鸡吗？有啊，养鸡啊老母鸡还是老公鸡？老母鸡。看的，真的，老公同不同意啊？没有地方住哦，吃饭可以。没住呢，那个。哇，他们好像看马騮一样啊。看吧你要的是什么菜呀？等一下你3根海外呢？不会，买菜钱我来出吗？啊，做不做？够，做买菜，马上洗掉。帮我挑一个。买个老鸡大哥，哦，30一斤啊？怎么吃？白切我们点酱油、葱花、香菜。可以啊，那就试一下。哟，这个最好哦，我们大哥送的。不，我不喝酒。不要钱现在我跟你讲，我上次在广西呀，喝酒，不要拿来啊！你又知道我不喝，我不你的视频我没有收到。给个红包，生意兴隆，一头。怎么样？我们呀，感谢。我这里还有市场呢，我真的没发现哦。我就想看你的视频哦。点赞，不点赞拉黑。买那个前脚比较有用，47块。就是你会做那个菜吗？什么菜啊西瓜夹粉肠。有，只要你一说要就有。哦，那里有鱼啊，再搞一条鱼好哦。红烧好不好啊？红烧也可以啊，那这条就是罗非鱼了哦，这个是罗非鱼吧？这个是红色的，我不敢弄，我就想弄这种。马上中招了。13块，好 ，OK，好，有10个菜了不？够了。等一下就买个西瓜，嗯，买西瓜。够吃掉的了，不能浪费。谢谢哦。哇，玩的这么疯狂啊！还搞过汤吗？搞那个螺汤。我什么时候搞过它？没有搞汤。哦，搞过汤吗？哦，这菜汤啊。可以啊，1根呐。1根够了，太多了。那就买那个配料就得了不？啊，对。哦，但是我只是给1个人钱哦。你这好玩是吧？跟着我就得。啊？怎么？怎么回事？他怎么给我送了一坛砂糖鸡给我？他走了，人都不见了。啊，算了。không có mà lá hạt tầm hay hạt tầm xin liền. 不要关注我，好好学习。这个孤独房我们拆迁了，都住在这里，还没得分房的时候就在这里暂时住。哦。那网红哥哥来了，这个我儿子。在写作业啊？没有，走好这些。看6合彩，什么名字啊？啊，慢一点。哦，玉华星。先回去放东西，我们去炒青菜。可以啊，是你种的不？我种的喎呢，靚靚地都摘這個回去炒油菜。多大了，小孩10岁。我考一下你啊，锄禾日當午，隨即盆中餐。这首诗叫什么？李白。呢？不是話李白嗎？哎，难搞哦。再生一个了。夠了喎。夠了。滿足了，有兒有女了。來了，我們回去洗菜。还要等多久？那房子才下来？不清楚哦。不清楚。有的住就走了，现在啊。看见我们做饭都是很开心的。这样啊。我们这里又没味精，又没鸡精，懂吗？健康。已经人家搞好了。小心烫哦。
接地气。要不要？啊，要啊！你们吃啊！抽油烟机呢，好像是抽不了了。煮得太快的。开饭了啊！都这样了吧？我来装饭。煮饭这样了。了，开饭。那个西瓜蓉先。都对了对了，就这个哦。等一下你要一定吃完哦。那吃了鸡，等一下再吃啊。我先吃一下这个猪脚。啊，没见过大千呢，我们说话有心地宽广。好吃好吃，我们做的味道肯定很好吃的，不咸的。基本上两广都是这个味道。我给那个乡政府做的，一年人家个个养了起码胖5斤到10斤。哦，你以前在食堂做过饭了是吧？啊，是你叫他还是他？自愿过来的，他自你愿先过来过来的。没费用的哦。没有就没有，没开心。我们中途开心。啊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我叫王金莲呐。你叫阿莲呐、那你叫什么？少坚啊，你叫阿坚啊，啊？我叫阿坚，你不会叫阿凤吧？他叫阿青。阿青，哦，全是我的前女友啊。你多少岁？我50岁了吧？你要50多啊？已经6了。我们两个老搭档了，这个姐也是很好哦，感情啊。青姐啊？有什么啊都一起吃，就有一个鸡蛋，一个人分一口。以前是做什么的？以前也是种菜的呀，我们农民都种菜哦，一边带小孩一边种菜卖，就一直到现在啊。这一个月能赚多少钱呢？哦，年刚赚了10万哦，赚了10万块钱呢。 10万少一个零，2个零。讲话比我还大炮。你想啊，我们卖菜几毛钱一斤，你想赚了几十万，吹点大炮，那个财运就来了。啊，对对对，不吹大炮，财运不来。反正生活费都是靠卖菜的哦。这消费贵不贵啊？一个月开销很节约的话，就月2000多哦。做伙食费。水电费呀，节约的话就够。如果你大手花的话不够哦。早上我们一般不买肉，就只青菜。8点后的话，它晚了，它处理卖了。你们讲的是哪里话？状况，壮话，你是什么族的？广西壮族自治区。壮话我爱你怎么说啊？老表说怎么说啊？我帮你了。啊？我们2个卖菜就要先叫啊。 2个卖菜天天笑哈哈。赚钱没钱呢，先笑先，哎呀，懂了吗？等，整天愁眉苦脸，就是没有钱。有道理啊。你还没教我怎么说啊？我爱你怎么说壮话？我爱母啊？我爱母。表妹，我愛夢。表妹個愛夢咁樣，攞嚟煮嘢，人人有今嘢。天好开心哦，和来跟大网红吃餐饭。哇，什么网红？还不是普通人，是不是？长大之后要做什么？程序员。哦，做程序啊，有钱就以后都是那个 AI 信息化时代了啊。做不好了回来请你吃夸夸。我叫他广西龙佑。做程序员好啊。哦，那个房子分下来分多大？如果人口得60平方，就得一套120。120平方啊。就300平方的土地换来了120平方的房子。这样哦，2个人啊。那还有3个小孩没分啊，是那马的。这里呢，哦去那嘛租地养鸡养猪的。还养猪啊？也没有多少。也没多少是多少。300头猪啊？没有，不是我的，帮老板打工。靓仔，那个蒜蓉西瓜你不吃就凉了哦，都吃完了，吃完了，要吃完了。你吃过没有？要不你先尝一尝，来，不吃你先吃，你吃一口嘛，你吃先。很好吃的。好慢点。我吃先了。哦，你吃先。我，卡在口窿啊，快點，去。啊，我准备走了哈。不要說走，要說出發，我看那个导演要说出發。是他不？可以了就去了。那个这是我，你没认出来？你看的那个抖音是我妈的。是你妈的呀！哟，这什么？不是骂你的哦。
记得这句话。他怎么说的？他说出门不要说走了，要说出发了，发大财了。好，我现在出发了啊！那个500块钱找人做饭，啊，那个菜打包。不打包拿着。然后这个姐姐，祝你发大财啊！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再高人家，祝你快高长大哈！刚拿到手，你不要去那个嗨老友啊！係係。哦咩？香蕉，香蕉，哪個香蕉？招財進寶，招財蕉。沒有什麼給你們，這是香蕉。夠了，夠了，夠了！哎呀，這個招都好了，招財進寶。謝謝啊，拜拜。拜拜。